来跟大家打气。是不是昨天中午就有下来跟主席一起下来？昨天就下来了。好，谢谢啊，大家。今天的这个选战呢，国民党应该是没有信心吗？我们一向都非常有信心呢、啊，我们对我们的从政的这个同志都非常有信心的、啊。你想担心今天有跑票的情况？不会啦，怎么会呢？如果有跑票会想要惩处吗？你们应该比我们更清楚吧？跑票会惩处吗？我们有自己的党纪的规范嘛。好、哦，谢谢大家了。开除党籍嘛、哦？今天好像寄出了假资本人。这个没问题了，我们有这个像一定的规范嘛。哦，好吧。有把握第一轮的时候就寄惩处、啊？应该会吧？应该会第一轮。因为你们掌握的已经比我们更清楚啊。谢谢啊。主席怎么看？就说大家觉得。主席也非常有信心的，所以他昨天晚上就回台北了，回台北去处理一些我们要接下来这个党全党的党代表大会的事情。谢谢啦。民进党过去议长的选举从来没有主席、秘书长到现场作证。有啦，他们都一向都很关心嘛，尤其这个高雄这一次的补选非常重要嘛，所以我们是下来给大家。加油了，好，谢谢大家，好，谢谢。